这里是新疆北部我吃土的地方，刚刚古丽给我打个电话说热酒在学校吐个不停，老师叫古丽把他接回家，我赶紧回去看一下怎么回事。好，到了。哎，古丽，今天门锁着。妈，你在睡觉是吧？哦，刚才网友买的是吧？他睡了多久？多久？几个小时了？这情况不对啊，他可能一睡睡几个小时啊？在学校早上吃了什么东西？喝点茶，没吃狼。差不多喝点茶就吐。你是怎么知道他发烧的？哦，你跟他量体温。我以为你有什么药给他吃呢？那个药是甜的，那药就是他这个年龄小孩吃的是甜的。那我去买，我去买，哪有发烧不吃药的？你买点。发烧药和感冒药都买了两种，先吃那个发烧药吧。因为他现在已经不是感冒了，摸一下，已经是发烧了，但是还不是严重的，不严重的。刚那个毛巾就要拿掉了。啊，对，反正就是最开始的物理方法就是用毛巾，毛巾很管用的。有些小孩子刚发烧用毛巾立马就好了，不用吃药的。你有头痛吗，大姐？有头痛吗？啊，有头痛吗就吃药。如果没有头痛，用毛巾就可以了。这个很甜，就跟喝饮料一样的。我不要。你不相信我说的话吗？你，这个我经常喝的，就跟喝饮料一样，是甜的，它不是苦的，并不是所有的药是苦的。你不用害怕，你想嘛，别人给小孩子的药不可能是苦的，是不是很甜？味道这么棒。你看，等热酒睡着后，我跟古丽又没有事干，我就叫古丽帮我把白头发，可能是水土不服的原因，来新疆这几个月头发明显的白了不少。其实那个一块钱的是最准的，但是我怕你不会用那个。比如我都一直向我姐姐把头发给钱了，一次做好就你全部被头发拔了。这个小朋友今天又过来找热酒玩，我又叫他教我了好几遍他的名字，我还是没有听明白是哪几个字，我所以把黑板拿出来给他写，让他写给我看。但我觉得他是幼儿园大班的小朋友，我觉得应该他不会写字，应该只会说，应该不会写啊。好，你就会写这两个。这两个是什么字？这两个我也不认识啊。这是维语字吗？哦，你是四个字是吧？哦，在古丽的帮助下，我把它写出来了，叫乌扎帕尔。古丽就是买了这么大一袋布，要定制衣服，就找这样一个定制衣服的店，说是过几天要参加一个亲戚的婚礼，他们参加任何宴席都要盛装出行。好吧，再找下一家。所以他自己买布料再去找人定做。我经常跟他讲货比三家就可以了，他经常都是货比十家。什么疼？头疼。哎呀，叫你妈妈赶紧谈好了，我们去吃点东西，你肯定是饿的。热酒因为生病整天没吃东西，这条街又没有饭馆，把我给急的呀。我们的小热酒痛苦死了，等古丽等了半天，还没谈好。热酒嘛，生病头又痛，只能自救了。头又痛，还没吃东西，我们就等着他妈妈快点谈好了，
我们赶快出去吃东西。我书包还在学校。那都不是什么大事，那什么没关系啊。你明天如果今天病好了，明天不得去学校的吗？那我作业呀、啊。作业，你老师知道你今天生病在家，他不会让你写作业的。好了。好了吗？走了是吧？好。热酒，我们走了。他出来以后还拍个照。他怕明天过来拿衣服的时候找不到这个店。这里是新疆北部我吃土的地方，又是高温的一天了，来古丽家坐坐。门开着，哎，哎，在这。欢迎光临。哈哈，这是刚下班。啊，早就下班了，现在是准备去干嘛？看你换了一身休闲装，出门吗呀？看家具。看家具？为什么看家具啊？我妈妈的那新房子还是家具。哦，爸妈的新房子要装修好了。快完了。快完了是吧？啊。看一下桌子呀，什么什么。啊，就帮他们看一些简单的家具，桌子板凳这些。啊，嗯，吃饭没有？吃过了。哎呀，换衣服，我以为你这个衣服是换好了的呢。好的。啊，这个是家里的工作服。家里的工作服，上班还有上班的工作服，哎呦，一天就换好几套啊。换三次。一天换三次。上班上班的工作服，在家里嘛就家里的工作服，出去外面还得换一套。换一个。哎呀，活得挺精致。姑娘好了吗？好了，我们走吧。哎呦哎呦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哎呦，就上次那套衣服啊，哇，最漂亮了。哎呦，不行不行，有没有纸巾？有没有纸巾？有鼻血了。哎呀哎呀哎呀，哎，走吧走吧走吧。这是个家具市场是吗？嗯。哦，全友家居。欢迎光临全友家居。你好。啊，你好，美女。家里房子已经装修完了是吧？啊。好，现在是到哪一步了？看一下桌子呀什么什么。哦，桌子啊，餐厅啊。哦、他那个房子是老人住，你看。老人住没必要那么时尚，我觉得哈。老人住怎么样？这一款，这一款它是木的，木质的，啊，咱们可以坐一下，体验一下，坐上一下，啊。摸一下就很舒服。啊，对，这是我们一个餐桌，纯牛皮的。牛皮，听见了吧？牛皮的，知道吧？家里爸爸的养老金全部要拿出来了。养老金，我觉得我不配看这些。我带一个圆桌。有家庭小香锅吗？送货，一直安装到家。然后配一个，这个他们就是说喜欢的那种，这类型的啊。啊，你就是喜欢这种床是吗？嗯，这个床是属于大床，那个床属于高箱床。定制区呢？看你们楼下写的是3.98万定制，是包括哪些东西啊？定制啊。啊。39,800。对啊，哪些东西？39,800是，其中可以选20,000块钱的，这个家居，包括哪些东西呢？20,000块钱，我觉得你们这种价跟20,000块钱只能选两套。合理搭配不浪费。第二，收纳，比如说家里有好多东西啊，然后这底下全是贵的，也是配套东西啊，合理利用。对，这是厂家做活动的啊，这样特价的。一张桌子，一把椅子，2,799。
一定是看上你了。行，我们现在去哪里呢？现在回家。回家是吧？啊，行，好，回家吧。哎，古丽，你现在下班了，没事了吧？嗯。没事，要不去我那里玩一下？这个是不是还要发货吗？这个。嗯，一个网友买的。网友买的。嗯。网友买的，那行，那先发完货了以后，带你去我那个小区转一下啊。哦。行。啊。哇，看，这就是新疆北部一个吃兔子皮的哈米室友基地小区。我们也去噻。去哪里？去有音乐的地方。嗯。听到音乐就要跳舞。没你我们也跳一个，走。这小区咋样？漂亮吗？漂亮。我给你用这个柳树做一个帽子，你们小时候有没有做过？有呢。你们小时候也玩这个？嗯。哎，这咋都一样？然后这个刚发芽的时间。那样吹着玩就是。啊。送给我的。对啊。好像这个那个西游记那个孙悟空的徒弟带上的一样。这小区好看啊。门禁特别好看。这个小区我有一套房子该多好啊。你喜欢。下班以后再安安静静的休息。我那路边上那个破房子啊。哦哟，路边上全都是个灰。灰。啊。而且在。很吵。那个路过的全都是个那个卡车。卡车。送货的那个大卡车、嗯，过得特别多，特别吵。基本上10万左右一套。10万。对，然后贵的嘛就15万。嗯，太贵了啊。10万，哦哟，很贵。我和孩子两个人嘛，就2室1厅的，差不多就行了。哎呀，确确实实真好这个环境。漂亮啊。嗯。房价贵，10万一套，哎呀，啥时候才有10万块钱？一辈子都没有。你说你房子买不起，还叫你爸爸买个车。那个时候交通不方便，去老家不方便，嗯，所以才给我买的。每次都夏天嘛可以啊，夏天嘛你等上2-3个小时，喝一瓶水，等到车买了以后再去老家，然后再回来的时间还有再回来也行。冬天呢，冬天不行，我每次都以前有个电动车，骑个电动车从这边到回来50公里喽。想想嘛。哦，你爸爸给你买车主要是为了你方便去老家看他们啊。所以在给我2年贷款才能买的，哪有一次都付出来的。你爸爸给你贷的款，然后每个月按揭都是你爸爸付，每个月车贷。啊，那个我爸妈也想过呀，他没有房子，先买个房子，他们也想过呀。可现在房子很破。嗯，暂时吧也有住的地方。嗯，冬天嘛就是交通不方便。就是对比了一下，还是先买个车。每个星期嘛，起码可以回黄田看一下爸妈。嗯。啊，房子嘛就暂时有个破房子先住住。嗯。啊。就这个意思。因为我是觉得刚认识你的时候，我觉得哎，这个住的这么破的房子，还做这个工作，怎么会有车的？啊。啊，这是你爸爸买的。然后加油钱。每个星期我去的时间，一次爸爸给我，一次妈妈给我。油钱都是爸妈给。啊。啊，现在才明白。那他们不给在我活不了呀，是吧？啊。我只能在每个月拿1000多块钱，只能在给娃娃学校交的钱，交给他天天在花的零花钱，还有家里面买点菜呀。什么什么拿就完了一个月的是吧？一丢丢的武大天赋都没有，不要说你是维族武、汉族武，我都不会，我也只会这样接。
哎呀，你说到时候就在哈密定居，要不要在哈密定居啊？你啊？对啊。你还想跑哪去呢？在新疆呢，找一个维吾尔族的，哎，也是一样，是个混血，也很漂亮。哎，就这样想的，想法可以啊。想法挺不错。广场舞音乐来了，跳个广场舞。来吧。我不会。这是新疆北部制土的地方，接了个活，给一个房地产公司拍个宣传片，他们约我11点见面，我现在赶紧过去看一下。好，到了，就是这儿。哎，我们的工作人员在外面呢。你这个没有好弄，真做不出来。慢慢来，不着急。我做不出来了。那你想个别的造型啊？哎，把你，那就把你放到后面。我手插口袋。你手插口袋，比如说现在马姐过来叫你啊，那白晨时间到了要走了，你咋弄？来，开始。啊，你第二个啊。你就过来配合。你不敢，我现在都走了，我脚底下走了。路上你发现光脚什么？哎呀，我可能从下面移到上面，这样子对着你上面的时候，你就说，再远一点，对，你一边走，我这样一边，这样子，正好到这里的时候，对，我对着你，对，然后你不要笑啊，凶要凶一些啊，不笑，哎，要凶一些啊，你不要笑，是这个样子吗？我不会不笑呀，王姐，我帮你客户谈，看。